《全唐诗》卷二七四六一《闲思》戴叔伦。伯劳东去贺西还，云总无心意渡山。何似严陵滩上客，一竿长伴白鸥衔。《全唐诗》卷二七四六一《闲思》戴叔伦。伯劳东去贺西还，云总无心意渡山。何似严陵滩上客，一竿长伴白鸥衔。伯劳东去贺西还，云总无心意渡山。戴叔伦，唐代诗人，字幼公，一座次公，金坛人，曾任抚州刺史、荣管经略使，其诗多表现隐逸生活和闲适情调，原有集已散佚，名人集有《戴叔伦集》《全唐诗》《录其诗》二卷。出生于一个隐士家庭，故受隐逸思想影响严重。早年诗事萧影士，以文学著名，晚年上书归隐山林为道士，其诗作多表现隐居闲适的生活和山林舒适的情调。乐府述民间疾苦，七绝清捐深婉，